世界万行代，拢伫咱台湾新眼界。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吴平仁。昨下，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侯友宜说出了伊的能源政策芳就多。那么核能发电呢，搁较多，讲是核能比碳较清气。反正后面马上呢就讲核能会当来做过渡，偏偏经济部拢讲未来是无欠电，啊，到底安怎面对非核家园2025？咱今日好好来讨论。首先，紹介現場的來賓，頭一位中央大學管理講座教授梁啟源梁教授。主持人好，大家觀眾大家晚安。那麼第二位，台灣環保聯盟執行委員劉志堅劉委員。各位觀眾大家好。第三位，台灣再生聯盟台灣再生能源推動聯盟理事長林木興。主持人劉老師、劉老師，各位朋友晚安。那麼首先，和觀眾朋友來一個概念吼，咱來看這個新聞段，也就是國民黨的這個參選人侯友宜呢，公布了能源政策。咱老實講吼，伊是真明確，連這個年倒一年要創啥物，寫得真清楚。我一看，這個邊啊就是老先確啊，楊議長伫邊啊啦吼，所以今日來請到現場，講哦。那會講啊，甲核1廠、甲核3廠來延長使用，來推測。另外呢，核4廠重新來啟動。那麼針對着這款的講法呢，賴清德的競選辦公室嘛批評講，侯友宜攏無交代，伊個核廢料要安怎來處理，而且核電廠要安怎繼續來放落去。啊，咁有呢，經過着新北市。台北市家人700萬居民的這個同意嗎？我從來沒有反對核電，我重視的是核安。核安做好，當然可以使用核電啊。甲核電正式列入去能源的選項，國民黨總統參選人侯友宜主張以核能減碳化，甲國際同步，使用已經存在核電價值，加做降低碳排甲空污關鍵的選項，達到2040，台灣無閣兄偷碳。核1、核2、核3，在我第一個任期裡面，檢查檢修、安全研議，重新運轉，成立一個核四總體安全審查委員會，一定要在安全無虞底下重啟核四。侯友宜的能源政策主張供電無問題，有順序轉型，核1、核2、核3延役，安全重新啟動核四。民進黨賴清德是延續蔡政府2050淨零排放、非核家園的目標無改變，核電列做緊急的手段，嘛愛加速綠能。民進黨高問題是主張核2、核3延役，核四經過評估了後再個討論。賴清德競選辦公室批評講，核1、核2甲核四攏佇新北市，侯友宜講要延役，甲重新啟動的時陣，敢有得到800幾700萬居民的同意。新北市府卡了乾式儲存設施水保計劃長達10年之久。我們要請問侯友宜，請問你核廢料的最終處置場要設在哪裡？敢不敢正面回答這個問題？記者綜合報道。咱睇看這個新聞段，上後尾一個問題啦，即我就要來請教梁議長和梁老師。侯友宜本身或者是伊個團隊，因是安怎來想這項代志？啊，過去這個大石的，放這個燃料棒的這個所在，啊，咱講凍掉，啊是即馬。有要來開放，或者是講當我來當選着總統，我來處理。第一，他都有講民意啦，吼，就是人民的意見吼。那2018年啊，咱有一個全民公投，啊，通過就是講以核養力，吼，意思就是講核能要繼續使用啦，啊，同時呢，和這個配合這個綠能的發展啦，吼。有這款的決議啦，啊，政府啊，目前的政府的講法啊，伊無去執行，無去執行啦。啊，理由呢，就是講核能的廢料吼，
无办法处理。处理。对对，啊，事实上呢，伫世界哦目前有32个国家吼，已经有核能电厂吼，但是这内底是毋是大家拢爱处理核能废料的问题？那大家无问题啊，甲台湾有问题，技术上无问题，但是安咱有问题。是啊，迄阵是。对。好成就嘛是讲有问题呢。因为吼，我念你讲吼，因为吼，你阵若讲照这个对于个伫迄个燃料池内底迄个核能的废料吼，甲提出来吼，也晚了嘛吼，甲提出来了呢，用这个特别的金属吼，甲封起来，甲这水泥啊啥来甲封起来。哦，基本上呢，是符合迄个美国的迄个安全标准、核安的标准啦，吼。这世界各国嘛是拢安尼做啦，吼。所以技术唔是问题，那问题是啥物？政治的问题嘛。政治的问题是中央伊本来就无爱核能，哦，也要废核嘛。这是这执政党呢成立以来上主要的两个主张，一个就是讲废核。第二就是讲要独立嘛，吼，这两个是主要的，所以基本上是中央政府这种无爱这个核电，所以无爱做。啊，地方呢，地方有伊的考虑，啊，地方的考虑，头拄你讲的民意的问题，哦，啊，第二，担心讲，是毋是讲你核能废料，你是毋是要交代？我将来要安怎处理？要安怎处理？安怎处理吼？你袂使拢甲提出来，拢甲摕到我放个弯刀。对。对啊，所以后期就毋才讲无核能、无即个安全，我就无爱。是，这是主要的原因考虑啦。但是目前最近啊，咱知影吼，因为这个台电甲这个新北市啊，这个有一个法律的诉讼的问题啦。即个内底呢有一个合一的案，甲一个合二的案哈。合一的案哈，就是讲我已经建筑已经完工啊，这干式的储存。大石我已经起好啊，你互我用啊。你们使用的执照我互伊啦，吼，伊讲你可能你的水土保持的问题有一寡问题哈，有这个关系啦，所以无爱甲伊啊伫法院内底诉讼。即摆啦，这个部分啦，已经判决落来，已经判决来2审嘛，吼，那迄个新北市啊，败诉。第三，照讲伊会当去上诉，新北市已经放弃啊，所以这个问题就无啊。要坑啊。第二核二的部分啊，那这个已经3审定验，所以新北市败诉啊，所以伫这款情形下。事实上就已经问题解决啦。那政治的考虑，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法院已经做判决啦，吼。那这个问题才会解决了。那即摆问题就是讲，台电，伊即摆就新北市政府讲，你台电你按上来，吼，因为伊本来的按啊，伊撤回嘛，即摆伊个送过来了，我就马上互你过啊，台电又歹上啊，所以对头到尾拢是。即摆球走去到台电。手头，这牛老师你安尼讲，所以技术上无问题，政治方面照讲。侯友宜本身伊也无问题啊。对，无问题。伊也无，你有甲伊讲过的对啊。这个因为你看这个就知影嘛。我是真希望嗰个对观众朋友来讲，那有安全，我就互你扛安尼。对啊，所以呢，伊讲中央对我未来最终的处理场所。有一寡规划，马拢伫咧去我台新北市，安尼就好。所以牛老师，你有该出一个主意讲最终的这个坑要坑的钓鱼，你有该做主意。基本上吼，咱知影吼，这款的是世界啊，有成功要做这款的最终处理。咱知影芬兰、瑞典，瑞士，但咱即摆无法度杀出国嘛。对，英国吼这个国家其实已经拢有完成这个甲人民的沟通会当起啊啦，吼这款情形啦，实际上技术啦不是问题，是沟通的问题，吼第二呢，就是讲伫台湾来讲，是毋是有一寡所在适合做这款做这个最终的？老师，你有甲讲哟？
基本上咱知影吼，第一我问过瑞典甲芬兰的遐专家吼，因认为讲因会当做即款的最终的处理的场所吼，基本上毋是讲伊的地质啊有特别的地质。 真济所在拢其实拢会使，哦，包括无经济就对啊，叫做花岗岩啊、片麻岩啊，遮诶地质拢会使的，吼。那伫咱台湾来讲，咱要处理遮，应该是找较人口较少的所在。杨老师应该是安尼讲嘛，咱台湾地质无经济，但是台湾人真经济。对对。啊，今嘛有一个可能是安尼吼，比一寡是无人的外岛啊，无人的离岛。那实际上台电嘛做一寡案，但是唔敢讲吧？吼，伊有这款的案啦，吼。所以事实上这款的问题啊，个阵来讲内底也是有问题，买当做境外的处理啊，哦，这个也是国际的合作啦，或者是这个。我这境外就要尽另外处理咯。对。是，即我来请教到咱的这个老师吼，他都讲着吼，咱的今仔日来讨论这，就是讲。 咱的恢复家园啊，飞鹤家园啊，理想真丰满啊。事实上嘛，有真侪人咧讲啊，这风电吼创到安尼啊，再生能源吼，拢无到这个要本来这预定的这个标准，速度有较慢啦。所以呢，有真侪人开始讲话较无法理直气壮吼啊，到底？ 应该啊，因为安尼来回头吗？我听这个赖清德副总统，伊嘛讲到讲，回议嘛，毋是讲完全袂当来讨论。你认为这是什么情形？拄只杨教授也有讲一寡意见吼。啊，这个问题若要为较原则还是较整体来看吼。好，即句这个侯友宜这个竞选人吼，伊等于讲将草民国90年伫起核试迄当中，对核试电厂是毋是要起，预算是毋是要变吼？如果回到那个年代啦吼，啊，这个争论吼，当然为陈水扁总统吼，啊，当然佫经过迄个。 马英九总统，哦，这个蔡英文总统，啊，这个当然叫蔡总统的定调是2025就会合家园。啊，是。会合家园其实咱已经对核电那是用真济啊，吼。咱超为民国68年，吼开始就伫用核电，为核一厂、核二厂、核三厂，用要60年安尼吼。嘿，伫民国73年。 75年的时候，咱核电占50%咧。迄当中，咱等于全国差不多一半就是用核电，所以咱也经过这个年代，吼，啊，台湾也足侪经验，也是足侪人才。啊，是来讲，问题那真济啦，也是讲，核废料累积真济。只核一厂就是40年啊，停机除役；核二厂那40年啊。 还是处于退休啊，核三厂当然，甲民国75年才算到这个期限啦吼。是来讲，咱政府的这个政策吼，以我个人是认为，行为恢复家园，啊来为国家拍算吼，为国家拍算当然足侪问题爱来拍算，甲来拍拼吼，咱来减碳。 吼，啊，这个火力就减少吼，啊，咱又爱过来处理核废料的问题。一边佫惊讲碳佫伤多去，即摆佫这个核能的这个声音佫出来，就是讲咱的碳无法度减，啊，一直烧这天然气，烧这个土炭，啊，才会致使着讲这个碳佫较济。这咱这要想要废核能的人。 咱是安怎想？因为这样风电就无法度起起来，咱要安怎来甲这个民众来沟通，来甲民众讲，咱的理想实在是对的，咱要继续来往前行。其实这个是执行过程的一个阶段，就是讲咱拍拼咧行，咧推塞，咧起电厂，哦，啊，甚至前1-2年，咱那个3J要起这个
所谓天然气接收站吼，这拢爱拍算好势，这拢是基础的设施吼，所以就家人啊讲，迄个协和电厂该第4个天然气接收站吼，这个过程吼，其实有一个真主要的一个策略，就是讲咱煤改成天然气，煤改成天然气，这就加真清气啊啦吼，清气真济，空气污染就降低，这个减碳个用差不多减一半，所以讲这个过程是安尼伫行，并不是讲安尼就停在遮。这个国行落就是天然气还是过渡哦，咱就爱用更较侪再生能源。再生能源咱讲，风啦、太阳能啦、地热啦、海洋能啦、生殖能等等吼。不过这方面是来讲，咱更较拍拼，咱即个差不多啦12%左右的再生能源，核能已经降到剩5%尔。这个过程爱阁继续。照目标是超再生能源要行到20%，哦，2025年，哦，要是无够，咱希望讲，这个2030、2050吼，这个排碳甚至消脱碳更较少，少较少其实就是讲再生能源更较济，来到60%、70%，这个困难度也真悬。这困难度小也真悬哦，这我来请教就这个。理事长吼，咱再生能源其实在过去这差不多将近8档的时间，其实是真拍拼咧做。但是咱也知影，其实在地方上哦，足侪声音啦，吼地数就出来这真侪杂音出来。那么咱会当互观众朋友一个更较清楚的这个途径，讲咱行这路是对的。纵使讲有这个其他有诶过去的一寡有诶无诶代志，但是应该是会当搁再继续行。咱要安怎来如何？因为就像国民党提出的真明确啊，就是讲恁再生能源，恁就袂负责啊，所以咯，以核能来养绿啊，伊嘛无反对绿能啊，吼，安怎讲？多谢主持人吼，我第一，我要恭喜咱台湾啦。其实去年吼，咱政府一定公布2050年咱要净零排碳。吼。第二，今年年初，咱通过气候变迁因应法，吼，这就是咱修改2015年的温室气体减量及管理法，吼。而且咱在2050的净零排放来放入来咱的法律内底，在全世界超。120个尔，吼，所以咱的执政党为2016年到今嘛，伊其实有足清楚的能源政策啦。这其实外商足侪外商来台湾投资再生能源，吼，因拢有讲有一点，吼，第一，咱的政策是清楚的，毋过，有足侪法律配套还未做好，就是我讲，比如今年的气候的变迁因应法通过了后，其实有。120个主法吼，爱去定定，所以头主持人讲到，整个全世界面临这个能源转型的挑战，其实非常大吼。毋过咱台湾的困难是愈悬的。我先来讲，联合国2030年，伊要减碳，甲2010年比是45%。咱啊用咱台湾的标准，咱是2005年，咱加24%尔。哦，当然这基准无啥共款啊。毋过我的意思是讲，咱甲世界的一个目标，联合国的目标，其实有差足远的吼。这第一我要讲的。第二个我回应一个梁老师头先讲的2018的公民的投票，我感觉足重要的，啥啦？因为迄是台湾吼整体去讨论能源议题一个足好的时机。吼，毋过我甲大家讲，2018年台风险中心就是阮的中心有做一个民调，迄时阵咱的核能超10几%尔，吼10几%。问题调查出来，8成的人就是咱台湾核能是主要的能源，结果毋是。吼，所以我的意思是啥物？大家去投票，
有的可能是政党去动员的，嘿，所以伊的认知无定，伊的教育的知识无定无够，也是无清楚，伊去投票的，吼，这是我要讲的，这是我要讲的，所以后来有足侪年，阮有做民调嘛，这认知有改变啦，就是这认知其实慢慢有改变，所以我感觉所以我讲今仔咱这个节目最有意义的，吼，就是我慢慢爱恭喜国民党啦，国民党伊提出伊的能源政策，提出来讨论，我感觉上足好的。毋过我要讲，阁有足侪所在爱去配套，吼，所以我看一个数据好啦，去年咱的核能，吼，其实即马超8.2%尔，吼。而且今年又有核二厂，吼，又就是要关起来啊，关起来，所以今年核能的比例会愈低，吼。毋过咱的再生能源即马已经到8.2啊，8.2，吼。我要来讲，今年的离岸风力会有爆炸性的成长，吼，今年，所以我讲大家爱看啦，就是讲我感觉。能源的发展拢有污染，拢有污染，吼，什么能源拢有污染，绿能嘛是有。毋过我爱来讲，咱爱去看整体到底倒一个污染啊济吼。我回应一个，因为今仔主持人一开始是讲核废料问题，核废料其实有足侪问题。我感觉就是杨老师讲啊，其实吼世界其实伊的技术可能有足侪进步，毋过。另外是讲，咱若真正要把这核废料摕去外国，吼，你爱外国愿意哦，而且核废料还要坐飞轮机哦，伊的碳排会增加哦，吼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成本，中兴大学庄秉杰教授，吼，伊讲，这核废料爱看伊10万年，一度的成本可能爱到20块。我要来大家讲的是一个事实，是讲咱即马。大家拢会讲哦，核能、核电足俗的，也是讲咱去算台电的电价足俗的。问题足俗的是无达核废料的处理的费用算的内底啦。你啊规个去算迄个时间，你的成本一度可能20块，吼，20块，这就我要讲的。第三，科技的问题解决，吼，也是解决的话，问题你有法律的问题。咱即马其实无高阶核废料的条例，吼。本人嘛有参加环境法律人学会啦，因即马就是想要立即个法，吼，高阶核废料相关的条例，吼，所以我讲，台湾面对能源发展的问题、科技研发的问题，台湾可能一定程度拢足强的，吼，问题咱即马有法律管制的问题，吼，迄是咱甲对啊，改善的问题啦。我先讲我即马袂使出国。是，哦，即摆袂使出国，高阶回零废料，要安怎来来处理？这咱甲侯友宜的这个竞选办公室敢有讨论过？刘老师？是啊，他拄仔讲的讲干式的储存会当解决咱30-40年的时间，先有30-40年啦，时间啊，世界各国嘛是安尼做啦，吼，所以有迄个时间来做最终的。再来收，对，你再来看免来计划啊，免来来处理啦，吼。这是目前应该会当做的方式啦，吼。他拄仔讲的遮吼，讲2018年啊，因为民众啊无了解，也是讲无迄个知识吼，啊讲所以会通过。俩做讲咱国的这个能源拢是核能。对，那事实上就是讲，事实上唔是安尼吼。咱了解是咱2018年的公投会过吼。主要原因是大家惊无电啦。2017年啊，你知影核电的比重？老师，你讲无电吼？对，欠电啊，那迄是上主要2018年通过的原因啦。啊，即马政府就甲咱安慰啊，吼，讲袂欠电啦。啊，所以啊，请你吼咱第一张这个会当提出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啊，这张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蔡政府的政策嘛，吼。是。你看第一个是第二个是非核家园嘛，吼。那第一个呢是现状嘛，吼。啊，你怎么了解吼？咱目前的情形啦，它迄个再生能源吼，
即马是8.3啦，去年的哈，啊目标是20%啦。是过去啊，努力6年吼，即马才8.3吼，啊增加偌济？增加差不多5%左右啦吼。但是未来3年吼，2025年啦，要增加20%，还佫超11%哇，那做未到嘛吼？啊燃气呢？去年啦是近39%啦，未来3年啦，比过去啦是增加5%呢，5%啦吼。啊，未来3年要变50%，要增加差不多接近12%，绝对无够。啊，核电呢，甲去年也有8.2嘛，啊，然后呢，甲佫3年以后0啦，哦，那今年了呢，明年就已经是5%啦，吼。在这款情形下，那么当然会欠电啊，那会讲袂欠电啊？啊，我要讲这个以前，我先讲这个。啊，你要近邻嘛，你要减碳嘛，但是你减碳要减煤啊，那你煤呢？到2022年去年呢，还有43.6，啊，到未来3年啦，要减到30%，要搁减13%啦，那可能嘛20几%，对吧？燃煤是40几%，要减到30%，减13.6，对，无可能的代志嘛。所以你减碳做袂到，搁增碳。第二呢，因为你欠电嘛，你就爱烧煤嘛，你无核电嘛，啊无基载嘛，结果呢，你就会碳排更加厉害。政府强调，我甲强调吼，讲无欠电啊，所以无欠电是啥物呢？就是讲咱的备转容量率哈，迄个比10%较悬就无欠电啊，这叫迄个绿色的灯号是这样子。但是呢，政府一直讲10%以上，但是今年啊6月出来的预测，今年的情形呢是4.5%，备转容量率4.5%，明年呢5.3%，拢低于6%，是供电警戒的橘灯，怎么是没有缺电呢？那未来的情形呢10%以上。看起来袂歹，但是事实上是有问题。李老师，这我先代替这个詹文生副部长吼，来依着这个影片吼，我来问，用伊的这个讲法来问你啦。是，伊讲吼，咱台湾主要欠电吼是两个这个敢若绿岛的这两个驼峰啦吼，这日时会欠。会惊讲一个高峰，啊暗时一个高峰，啊日时呢，即马已经相当程度解决啦吼，水力发电啦好啦，还是讲吼，讲即个太阳能光电来补足啦吼，啊惊的是讲暗时啦，啊所以呢，伊就引诱啦，毋是讲引诱啦，讲拜托一寡大的这公司啦，恁来这暗时来用电，暗时来这个储电，伊讲吼已经有大进步。啊，而且呢，也有可能在今年更较进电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伊讲哦，增加这韧性。伊讲哦，主要过去这几摆这欠电，拢唔是讲电无够，是讲电送无够，吼，这电网真歹，啊无够韧性，吼，所以哦，伊即摆已经甲电网甲补破网甲补啊，差不多啊，吼，你敢有同意这种讲法？我不同意哈，欠电就欠电啊。我头拄仔咧讲，10%以上的电力备转容量率就是无欠电。你低于6%是熄灯，当然是欠电。啊，头拄仔咧讲的这，迄是真乐观的估计。乐观估计上面呢，伊假设吼，这一包发电厂啊，政府这发电厂啊，拢如期完工。OK， 拢大丈夫。拢袂耽搁啦，拢如期完工。但是实际上呢，我就打叉，今明年的部分啦。大潭的9号机，还有大潭的7号机，这拢明年没运转，都排在上面咯。但是咱了解3阶呢是2025年之后才能够送气，它完工也不可能运转，你怎么可以算在里头？第二，春江2025年114年，那个台中的这个5阶的部分呢，也要完工。这边都有这个他需要的电。啊，你这个较专业啊，这我来请教你。所以基本上这个物件未实现啦。像一个民间电厂啊，还有刚刚4阶的问题啊，协和那边都有问题啊。民间电厂啊，600多万千瓦，
无一个顺利啦。到即嘛有400几万千瓦，拢还未招标啊，拢假设都完工，啊，实际上最老公无办法完工，咱讲严格1年而已。这个情况呢，每年呢延满嘛，负的0.6，每年一定切限电，然后2027年呢是1%，长期在限电，电力当然不足，电力当然不足，哎。这我来请老委员哦，或者是林理事长来回答啊，老委员。我想最近杂志有写一个封面哦，2025会缺电哦。啊，其实杂志，大概是天下。天下杂志。我想这当然对民间安尼来报道、来提醒，这啦真好啦吼。啊，当然伊内底论述啦、数字啦，吼啊，搭一位电厂的起啦，搭一位有大有问题啦、维护期啦，安怎？不过我感觉政府因啦，拢有看这个状况的了解啦，吼，起电厂是增加供电吼，供电。啊，当然民间即个上大的一个也是半导体吼，一寡厂直直咧起，啊，甲一寡电子业吼。那拢未来员工都爱用电，民生用电也有加一点嘛，吼，有当咱冷气嘛，吼，啊，即个日头啊愈来愈热，吼，这种的成长，我想政府原来有放到它的需求，预测，吼，这个爱来满足，吼，其实政府除了增加这个加强起电厂的速度吼，速度啦、工程啦吼，啊工程佫足侪只个，除了厂以外设备安装啊上网吼，啊嘛有电源的空间个啊。哦，迄个另外一寡因素哦，啊有迄个环评。啊，那真正维护期呢？其实这个政府基本上有一个，我想是较策略上的。这个就是讲减少用电的尖峰，有一寡炼钢厂啦、石化厂啦、水泥厂，伊伫热天的时阵，一寡较欠电迄个时阵，叫因关起来，也是减用电，改落暗时啊来用。吼，炼钢厂这个热天的时阵是拢改做暗班嘞，吼暗班，这叫做需求来调控。啊，甚至讲，你来减用偌济电吼，10万千瓦，我来你买，哦，你等于讲，迄种电就等于讲省起来，吼，供给需求减少就是供给增加嘛，吼，这就是一种调配的管理的方式，嘿，调配管理的方式，啊，这个一个概念是来爱了解啦，吼，唔是讲工厂。爱用偌济电，政府就爱有偌济电，对无？这实际上工厂伊来爱看政府的供电，看这个电价，伊来拍算嘛，哦，伊来拍算，伊暗时啊来生产日时卖休困啊，吼，这种做会到，而且大家事先就排伫遐，甚至用安尼，敢若讲用招标发包的，你来减偌济电，我来买，哦，买倒来，这种是一种管理。策略也是方式啦吼。啊，我想另外佫一个真重要就是讲，政府即个大部分的起拢是起天然气的电厂。天然气的电厂吼，伊有一个特性讲，伊要启动足紧的，伊要启动所以我免讲24小时所有的电厂拢甲底下拍底下架，你电上需要的时阵，迄个尖峰。天然气的迄个电厂，迄个涡轮吼，拍咧发电，所以讲伊迄个电路真紧就出来，用几分钟就拢上来啊。所以这就是咱就用天然气的一个原因啦吼。啊，天然气这个供应调配是加真方便吼。啊，一方面伊的污染减真济，污染减真济。伊个天然气甲土炭就可能个99%减落来，NOx 哦，这个氮氧化物减一半哦，所以这类改善空气，相对就是
小头大就减少，吼啊，这个是超爱几年的调整。所以委员的意思就是讲，的确确是有淡薄啊延前着，但是这是要动态来做管理。对，冇唔对。啊，这是，但是譬如讲牛老师所担心就是讲，啊那万不能来一个憋去，啊要安怎？即我感官问题要请教着理事长，理事长你安怎来看这项代志？对，我甲牛老师的看法甲无共款啊。第一吼，我感觉台湾是无欠电啊。我先安尼讲吼。其实即马民进党政府规划，咱逐年的用电的增加率是2.5，吼，所以咱逐年吼，咱的电拢会增加哦，这是咱的选择哦，这是咱的选择，咱为着要发电嘛，咱的选择嘛，逐年2.5，啊，毋过我大家报告，吼，顶个月咱的用电是落来，嘿，大家讲景气无好，所以用电落来。哦，所以我来讲，台湾无欠电，吼，嘛是阮中心啦，去年的报告啦，我顶届来3月来上这节目，我嘛有讲过，吼，阮有去分析台湾的电的供应甲需求，吼，过去停电是啥物原因？吼，有几个原因，第一，气候变迁，吼，雨落无够，第二，人的问题，台电。世代交替的问题，人为管理，人为管理，少年爱入来，爱补班，爱补起来。第二，你的厂商爱管理，吼，搁有设备爱换，吼，所以即马进前一定有10亿的经费要投入改善，就是你讲的轮性的问题，电力轮性的问题，第一我讲的。第二。回应梁老师，台湾其实即马去年我一开始就讲，去年咱有2050的净零排放路径，吼。梁老师讲到机载，我们有地热，我要跟各位讲，我借这个今天过去咱会讲台湾无好野老爸啦，吼，这个讲法爱拍破，台湾的风，全世界。10个上好的风场，吼，差不多4-5个踮台湾。台湾有大概爱泡温泉嘛，咱有地热，这是机载啊，佮有海洋能，所以我要大家讲，哦，台湾嘛有好野老爸哦，吼，有风哦，有地热哦。所以理事长，你认为讲，他对牛老师所讲爱对8.3来到。这3年之间要增加到20%的这个力量发电是 OK。我老实大家讲，我头先有讲，足济是科技的问题，研发这甲无问题，台湾欠的是大家爱有一个社会共识，爱沟通，哦，这就是社会转型爱面对的问题。哦，所以我。足欢喜今仔来这个节目啊！咱啦足侪问题拢讲互清楚，台湾人民来选择，我应该我家己的理念是安尼啦，所以我继续讲啦。头拄梁老师讲的，这就是红绿灯的问题啦，这开始，甲国民党一张提出来这核能政策其实它比较是集中式电力的政策啊，跟我们譬如。台湾在生源推动里面所推动的分散式这个思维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头先主持人嘛讲啊，咱即马可能爱欠电的，咱甲烦恼的，可能是暗时迄个时阵，问题我来讲，台湾其实一个咱的这资讯资通讯 ICT 产业非常先进的国家，即马世界其实伊拢结合在数位转型啦。所以足济用电呢，咱会使透过智慧电表智慧的电表，咱即马厝的足济拢是机械，免换，咱即马有换超6成的电是大间的工厂有换，所以咱这速度伤慢啊啦，所以这结合就是讲，咱若需要，咱若真正这个台湾真正电可能咱行伊无够的时阵，咱就是爱用这智慧电表来控制。咱是毋是会使减用一寡，互需要的人用？
吼，所以我感觉这是爱大家爱转型的所在啦，嘿，我先讲到这啦。吼，所以他你说你讲了真济吼，这但是吼，我也想过，就是讲，暂行活龄的，还是讲暂行会活龄的，拢有一寡社会沟通的成本必须要发生。吼，咱的理想也许是10年，可能这边理想也许是5年，大家相当程度拢爱拍折。拢无一定会做会到，吼。譬如讲，头仔牛老师，你进行节目的时候，我就讲啊，其实哦，国民党昨下推设的这个活龄政策吼，上不满的，居然唔是在场的这两位哦，是过去先拥护这活龄的这黄树修先生啊。你讲哦，这拍假球，讲哦，哪有遮慢？这两任吼。8当就应该一任就要给他做到，吼！我相信牛老师咧做这个幕僚作业的时阵，也想讲，咱就要较务实的，哦，这几当安尼做，是不是安尼想？还是安那回应到这个黄树修先生？对，基本上是安尼啦，吼。优先爱做的，就是合一、合二、合三、研议。简单的先做，对，这个先爱先处理，因为嘛会当解决咱的问题。咱的问题就是讲，缺电啊！你看哦，他都在讲的比例达不到，对不对？那是电力不成长啊，电力啊，现在估计啊，2.5%以上的成长，这个缺口，你怎么说不会缺电？怎么可能嘛？你所有的计划都有问题，怎么可能不缺电嘛？你政府说不缺电，不表示它真的不缺电。老百姓知道，对不对？而且过去的2年就大停电3次了，对不对？怎么会相信你说不缺电嘛？那永华一个较要紧的代志啊，他都要毛龙在讲吼，对啊，你有在讲，是不是调度啦，吼？调度啦，调度就来解决问题哈。你知啊，台电吼已经做好了啦，调度做到好，你个这款情形欠电遐严重。伊会当过关啊，迄就是讲调度啊，调度到无办法调度啊，包括就要调度的意思。本来你要迄基础啊，基器爱代修嘛，爱修理啊，爱修理啊，1年要税修嘛，税修本来要花半年的时间，现在呢几个礼拜都做好，你说厉害不厉害？当然厉害啊，但是你要想想，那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是缺电嘛，所以你要用调度来解决，要用这个税收的缩短来解决嘛。当然，它会产生另外一个问题啦。它即使这些人员都很棒，也会出了这个人为的疏失就会比较多嘛。这个因为那税收本来需要花的比较多的时间，你把它挤压在几礼拜来解决，那当然啦，有机械开故障嘛。这当个缺电有关系，吼。这第二呢，我爱讲的，他都在讲，你讲核能甲迄个再生能源，拢是不是拢是同款拢真清洁的能源？那我这一个资料哈，会当参考了哈。因为他都迄个林理事长也提到，我喜欢补充一下了哈。伊讲核能较俗嘛，即马一度电哈，核能的一度电是1.5块。等年的资料啦，台电的会计成本。李署长讲的是讲加上后日的这个最终的，我今仔加起1度爱20块。无，这个我今仔咱讲这个哈，那咱的整个的发电成本是超过3块啦，所以等年台电赔2675亿了哈。那所以还佫要涨价了，今年还佫涨价了哈，今年还佫赔2000亿了哈。那政府呢不涨价的话，它要增资了，纳税人来增资了啊。再留子孙了，有这个问题哈，那也不公平了。对节能呢也没有帮忙。那这个呢是欧盟哈，因205年所做的一个研究哈，各种的发电的方式哈，燃煤、燃油、燃气啊哈，核电啊这个外部成本就是空气污染、水污染啊、土地污染哈，个迄个。气候变迁就是排碳的问题哈。这碳排也算进去吗？包括废弃物，碳排也有算进去吗？碳排有算进，包括废弃物得到的结果，大概
欧盟来的有10几个国家哈，那么他们这个发表的正式的报告哈，得到的结果哈，可能呢一度电这已经算得台北啊哈，一度电呢是0.19元，0.19元台币一度电啊，那燃煤呢是2.18元啊，所以呢，燃煤整个一把来讲，核能呢是燃煤无甲9%啦，8.5%。这是碳加核能哈。天然气嘞，天然气呢，是31%，哦，是煤的1/3。但是比核电呢，要多了大概3倍多了哈呀。是。那核能跟这个太阳光电跟风电呢，是比它稍微高一点而已。那跟水力发电是5.1嘛，那这个是8.5嘛。比我们现在用的废弃物发电呢，95%哦，95哦，跟燃煤差不多哦。生质能呢有46哦。所以从这个资料来看的话，我们知道核能实际上跟这个再生能源啊，都是属于干净能源。那就排碳来讲，那么天然气啊，我们现在这个蔡政府的主要的是天然气嘛，天然气呢的排碳呢是这个煤的1半啊，它还是排碳啊。那所以呢，基本上你要近邻的话，你要再生能源，你要核电啊。那我们不要核电，那结果我们现在问题是排碳有问题，缺电，然后电价呢，我们少用这个核电，用什么东西来替代？天然气，一度电呢，去年呢是3块半一度电，那但是呢，核电我这样1块半呢，不是差2块钱哦，因为中油公司补贴台电，中油公司去年亏了2000亿，主要是天然气，一度电换算起来是2块钱，所以台电的成本、发电的成本，一度电呢是5块3，跟这个核电的比重，一度电呢差3块8，所以去年呢我们少花的核电用天然气来替代的话，就707亿。它不是台电亏损2600多亿啦，那里头有707亿呢，就是跟配额有关哦，你应该算的哦。今年因为核二的2号机也除役了，今年呢这种成本呢会增加到1020亿，到2025年是1600多亿。其实国际燃料价格是固定的，跟现在一样，但是呢你每年还要涨电价。这是这边看过来哈，但另外一边若是来产生着更较这个，譬如讲咱的绿电呐，还是讲太阳光电呐，安怎？咱动态的这个形式佫是安怎？我请委员来跟咱讲看觅。我想拄则有讲到欠电吼，可能爱讲一句话啦，就是讲其实唔是欠电，你是欠绿电，因为咱这个话绿电吼，就是讲再生能源发出来这个电。真不足，真无够，所以拄则讲差不多10%左右吼。这点因为咱国家一寡产业要用 RE100，就是讲后摆我就是用这个标准100%，我的产品是无排碳的吼。这种的标准，咱就会绿电无够。不过啦，就讲你用火力发电啦、天然气，这没有问题吼。我看是这包括。咱的较高层，若是安尼捌说明过。过来是讲，实在讲，台湾的电也有较俗啦，我想这个资料应该大家啦拢捌看过啦。全世界用工业用电，台湾才第3、第4，较俗啊吼。依咱98%的能源是进口，咱用较俗的电来供应咱的工业界。还是咱的民生是起价吼，系啊，这个拢唔敢去。嘛有同意嘛？这个唔敢去，其实就是政治考虑嘛。不管多一个党都唔敢去。为较市场的立场市场机制爱去啦爱调整一个趴数，甚至加倍啊。起的煞拢无缺点呢。所以讲以这个观点咱的台电甚至中油拢有较。抱入一种政策的配合拢唔敢调整啦。其实拢补贴嘛，嘛是咱的钱。符合一个市场的原则啦
所以讲这是来是一个问题吼，咱今仔也无法度面对这个问题吼。另外佫一个是来讲，核电即句是毋是较俗吼？这也是拍一个问号啦吼。即句核电讲要佫较安全，所以足侪安全设施加落去，所以就连美国、法国、芬兰伊要起新的核电厂吼，成本拢加倍，吼，成本拢加倍。核电的单价来讲，即句拢无算上俗啊。只有讲嘅上俗，要是再生能源，吼，我想这应该一寡数字拢看会出来，是即个林理事长员讲，因为再生能源讲太阳，还是风，还是讲地热的做基载，拢是上俗的一种电力，吼。这个我想这整体来看啦，吼，整体来看。不过咱台湾为了发展核市场，第一。真早的时阵咯，安尼前后，咱才有编2900多亿处理。伫这个台电伫话这个工程方面，咱为了安尼，即句当然核市场关起来吼，无通过，咱无发甲半导电，这就是咱社会国家的损失。共同的损失嘛。咱为了推动核电吼，其实这个政策是毋是好，是毋是对？大家要是会再深思啦。相对的，较早定讲一句话吼，你讲的迄黄世修以核养绿，其实咱本来就是爱投入去再生能源，所以你若讲这个2000亿，还是偌济亿，要来做再生能源，我想咱会做比较较好真济啦，好几啊倍啦吼。所以讲，这方面是一个政策的代志啦吼。所以咱就国家为恢复这方面拍拼吼，我想是无悔的啦，吼。有用天然气做过渡，这也是一个妥协，就敢若讲法国，伊70%是核电，伊就现况就是安尼啊。不过已经减落来，减到50%等等，未来要阁减到30%，吼。这种直直大家伫调整嘛，大家配合未来的世界，就排碳气候变迁那么严重，大家就做拍拼的嘛。所以钱爱搁投入去这内底嘛，吼所以咱的迄个好多电力结构来一直调整嘛。是，理事长。对啦，我感觉头先杨老师提出的迄后面迄介绍，吼，就是能源的成本，我感觉足好的啦。吼，我感觉这咱大家要来讨论，就是咱的电价目前袂使讲算发电的电价啦，吼。废料的处理，也是讲头先有讲的污染。气候变迁的影响，这拢算落，政府会使把这资料拢集合起来啊，辩论啊，对无？像头先梁老师的数据嘛，会使上新的提出来，中兴大学我讲嘛，庄老师的嘛提出来，我感觉大家辩论这足好的。第二，我要讲天然气，我感觉就是安尼，就是2021年俄乌战争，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，当然在天然气。介绍起来，不过这种是过渡的能源。我要讲，天然气只是过渡的能源吼。不止民进党的政策是安尼，国民党的政策嘛是安尼哦，嘛是安尼吼。这是我第一要讲的天然气的部分吼。第二，地热就是咱爱紧发电啦，紧发电技术唔是问题，迄是政府要做不做的问题。理事长，那是这。照你讲，天然气是较无欠缺啦，吼。是。大家用过度用甲调起来，拢一直过度，对，所以这是问题，所以咱爱紧找新的再生能源。核能嘛是过度啊，我嘛是惊讲，大家拢讲核能过度，甲大家会调起来。是，无错啦。这人类就无法度永远的这个无限回旋。不过这是安尼，哈，先能源的介绍是台湾，譬如用电的人。爱承担的，所以大家要去想这个问题。但我头就问到三位，就是讲哦，无得讲哦，迄电价若起起来吼，咱台湾无缺电啊呢，敢会安尼？对，所以我来讲，阮上新的调查民调，大家其实拢有准备讲政府要起电价啊，有哦。调查的结果是安尼，问题是啥？即马政府无时间表出来，吼。企业唔知影咩呐？有啦，这要选举的人敢讲啦，这敏感啦，嘿，我先讲到这，我即马讲，
回头过来讲后面吼，我讲好能唔是万灵丹呐，吼，这是去年吼欧洲吼，因为气候变迁的关系，水无够嘛，影响好能发电吼，影响12%，影响12%，这第一张吼，这第一张。第二张，头拄啊，牛老师讲，吼后面讲，是毋是这核能是力量？我会甲伊讲啊，后面即马是有条件的达核能归类于永续经济的活动，毋过伊的技术爱用上新的，所以我要讲，即马国民党伊也想要起核能的电厂，伊爱用上新的技术哦，甲会符合后面的标准哦，吼，而且伊爱去处理。伊爱把这废料安怎处理，吼，拢爱先想好哦。无是甲后面这个